是告別銀色高樓，尋找空隙讓你遨遊。大世界有沒有逼你回頭？活着是你多麼的稀有，世上有足夠人求，你要作戲的領袖，誰人能鬆開手扣？來吧，萬紫千紅，你開花了吧？尋找終點線，來吧，地方天遠，你找到了嗎？帶上電腦散步樣的草原，由衷不積沒你睡眠，加上墨鏡化無名的天團，遲早掌聲在你面前。有沒有逼你茫然，邁着步獨創出花式衝線？世上